我不畏，我不畏，我就是自己的王。现在开始就是新纪元，眼前的命途开始出现，跨越每道界限，迎接每场冒险，穿越每个极限的瞬间，地心引力被我翻卷，追寻着新方向，守护我的星光，银河为我绽放光芒，在星海流浪，在废墟坚强，不变的依旧是我们的模样。就算在荆棘上，妄想让我们退场，无人替力而勇敢，只能向远方挑战。我不会，我不会，我只要不了遗憾，狂风为我而呐喊，暴雨为我而鼓掌。就算在荆棘上，妄想让我们退场，无人替力而勇敢，只能向远方挑战。我不会，我不会，我只要不了遗憾，狂风为我而呐喊，暴雨为我而鼓掌，世界因我而灿烂，我就是自己的王。喜羊羊等人在荆棘树林的迷宫中失散，灰太狼发现迷宫规律，带领大家找到了出口。另一边，慢羊羊派出大量无人机进入裂缝寻找喜羊羊他们的踪迹，而一只怪物却从裂缝出现，袭击了小灰灰。羊村守护者11，狂野新宇宙，第8集，森林游击战。金布拉拉到底在哪儿呢？啊？依我看，金布拉拉肯定在一些特别的地方。你们看，这里就很特别大风！救命啊！灰太狼！你没事吧？看来这里什么东西都不能掉以轻心。那是什么？发光的布拉拉，难道是金布拉拉？我终于要找到传说中的金布拉拉了！小心，让我扶你上去吧。他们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好了？不知道。刚才好像有什么声音，难道是我的错觉？肯定听错了，快走吧，他们在等我们了。好，走吧。哦，快点，儿子，就快到羊村了！儿子，别怕，妈妈在。休想伤害他们！羊羊哥哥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呀？村长，不好啦！红太狼和小灰灰被一只奇怪的怪物袭击，沸羊羊已经冲上去了。什么？什么怪物？就是这个怪物。这也太危险了，我要去帮他。等等我呀！等等，孩子们，你们没有武器，出去更危险。但是红太狼和小灰灰他们怎么办？小飞机，
把大师兄的发明都拿出来。杨果果师伯的道具拿去保养了。那灰太狼发明的神秘羊的那套武器呢？进水短路了。那现在只能把我自己的发明拿出来了。你说的是那个发明？遵命。这个怪物真难对付。飞羊羊哥哥加油！小灰灰放心，这个怪物怎么难得倒我呢？看我的费氏攻击！这就是金布拉拉，只要有了它，居民们就不用再害怕那只怪物了。你多年来的愿望终于要实现了。可是，该怎么用呢？奇怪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这种怪物。它好像也是奔着金布拉拉来的，快跑！啊！这里我顶着，你们快走！可是，快走！我来帮你！喜羊羊，一次就2个喜羊羊。谢谢灰太狼。遇到了救人，他们却如此同步，感觉就像是同一个人的样子啊！是我低估你们了，看来要动真格了。2个碎片到手了，回来吧。村长，飞羊羊的武器调试好了，准备完毕。发射！把我儿子还回来！把金布拉拉还回来，交给我们。哎呦！你给我停住！还是不行，我们来了！
大家帮忙拉着，我要从他嘴里把金布拉拉拿出来。不行，这样太危险了。我有盾，由我来吧。这样做很危险的，相信我。小心啊！把沸羊羊的金布拉拉给我，还回来！我不要金布拉拉了，你快松手！以前我不知道勇气是什么，直到认识你们之后，我开始慢慢明白，我也有想保护的人。所以我就什么都不怕了。别碰他！给我放开他！收！别想跑！许瑶瑶！金布拉拉！居然只拿到一个碎片！啊，你的手！哈哈哈，没事，缝一缝就好。你不要命了吗？抱歉，最后我还是没能。谢谢你，幸亏你没事。哈哈，看来他们真的和好了。我感觉他们比以前更好。呀呵，这武器太爽了！我一个人打败了怪物。沸羊羊，谢谢你救了小灰灰。沸羊羊哥哥，你这个装备真厉害！它叫什么名字呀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我感觉它很有主角光环。哎，就叫它主角光环吧。小灰灰，你没事吧，小灰灰？我没事。为什么那怪物要一直追着小灰灰？哎，难道是这玩意儿把那怪物吸引过来的？我们带回去给村长看看吧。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、慢羊羊、软绵绵、红太狼、灰太狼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你早已为我变得更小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晒得站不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。只是羊。